今天教你们小鸟的正确用法。胖胖，帮我调明天早上7点钟的闹钟。第二天早上，谁懂啊？名字最后一个字叠字再加宝贝，谁不心动啊？小鸟，胖胖宝贝。小鸟知道自己是鸟吗？我家鸟竟然觉得自己是人。如果鸟粮直接给它，老子给你掀了！那我放炸锅烤一下。叮咚，熟了。吃吧，烤过了。没错，他们吃了。当我用电脑时，他也想要，于是我给他也买了一部。怎么这么小？我骗你什么了？这就是电脑呀！信你个鬼！你个躁动，贵得很。给小鸟当男妈妈的一天，早上6点放完影玩吧，谁玩得过你呀，8点半下楼遛鸟。哼，真漂亮，比你漂亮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你下来呀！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12点做好吃的哄他。好大哦，会反哺了，他想养我。爆浆了。下午5点，10万祖父看小矮的参加。猪口，给我个面子。哎，又要收拾烂摊子了。他可比你乖多了。上午和小鸟一起玩游戏，偶像明星、实力歌手来了。这次我必须抽他，没死我了，他抽我也行。你快看，这动作太帅了，我们也拍一个吧。放心吧。哟，一会儿没见，你怎么变了副鸟样？哎，你别碰我，你让我觉得可怕。I'm so motherfucking tired all the time. 10 a.m. tired. 1 p.m. tired. 6 p.m. so tired. All day tired. 胖胖，这里。我有一个世界上最可爱的小鸟，你们有吗？拿出来看看呀！怎么叫？看完你就知道发给谁了。早睡困，晚睡困，不睡困，睡了更困，天天困，天天睡，天天睡，天天困。唯有一句3饭了宝贝，才能让你灵魂归位。给你们看看我养的恐龙后代。哎呦，脖子咬断了，买菜去不去？过来，不要浪费哦。调戏路边的小鸟，谁知道这是什么品种呢？想抓过来给胖胖当老婆。水。畜生，41度就是正常体温。呵，还想在我面前装发烧，你根本烧不过我，也别想指望老子照顾你，最多分你一口鸟粮，瓜子想都不要想。捡个鸟，家人们，进去吧。野猫来了，快过来。小鸟过来。和阿牛来认识一下，还有香蕉宝宝。为你续写起，在我的期间里，为你去学习，试着不拒绝你。我比满树可还。哪吒是3头6臂，那我就是1头2臂。我是1头2臂，那你也是。这是在跟我玩欲擒故纵吗？这老六我真的服了。
为什么要养鸟？因为一些破碎的情绪需要小鸟来治愈，因为它会永远陪在我身边，带着满眼的喜欢和关心。因为它是我唯一可以用钱买来的纯粹的爱。胖胖，胖胖，我们回家啦，你继续在这里玩吧。爱没对错的，只有时光。有鸟后的迷惑行为，当我洗完手总是忍不住我在身上弹弹。当他打哈欠，我总忍不住。手机的铃声全部是鸟叫，甚至我的牙刷，你能给我新牙刷录个语音包吗？说点好的就行，开始你的表演。你说啊，不给我面子是吧？上次阿贝也是不给我面子，你知道后来怎么了？识时务者为俊鸟，对着我的骨传导牙刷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说好听的。说干净了，真棒。当我假装嫌弃我家鸟，等他偷吃我的披萨，吃苦的切掉，扔进垃圾桶。当他偷喝我的水杯，当他偷睡我的床。咦，好臭！又得重新很臭，要不好冰啊！这有多啊？找肉丝诶。他们朝我扔泥巴，泥巴干了我砸死他，我回头给他一嘴巴，我拿他骨灰种荷花，我把他剁成大哑巴，拿起 AK 我哒哒哒，今晚祖坟。世界孤立我，任它奚落，我只保持我的沉默。我的小鸟太太准备好了吗？你没有对象，还没有小鸟，那你冬天怎么活啊？